你会发现一个狠人和一个牛逼的人，他要不然不做都会挺牛逼的，他要不然不做。所以人和人的区别是对自己要求的区别，明白吗？人和人的区别是对自己处处要求的区别。我打扫卫生必须得是这个标准，我做企业必须是这个标准，我搞钱必须是这个标准，我谈情说爱也必须是这个标准，我连做饭也必须是这个标准。人是统一的，你知道那句话是不成立的，说这个人搞钱特别牛逼，搞事业特别牛逼，但是干家务活跟大傻子一样，左手一个6，右手一个7，不可能。除非他不干，他不愿意干，他的心不在这儿。我在做饭上的理解就是浪费，咱们有没有这个经过实践以后是会做饭的人，但他实际上也不是浪费，食材新鲜，处理的得当，调料该用的用到位了。他做饭是一个流程，你在这个流程里边处处都不省。我们为什么要做饭？一个是做了饭能吃，还一个是做一顿好饭菜，这是2个目的。我同样是一个很简单的菜，那我能吃不就完了吗？热了就行了，可以下咽就可以了，有点那个味道就可以了。这也是一种对于做饭的要求。还有一种对于做饭的要求，要保证最后的结果。那你想要去保证最后的结果，中间一定会在另外一个人群当中，他觉得你是在浪费食材。咱们直播间有会做饭的吗？不是聊半天，就别人看你觉得你在浪费食材，但实际上我们是在保证最后的你这个成品。如果一个男人会做饭，而且做的饭都很好吃，他一定会赚钱。如果这个男人做饭很好吃，他不会赚钱，你可以点拨他，比如你可以影响他，可以点拨他。因为做饭是一个又累又不讨好，反正又考验心理素质，又考验你的心态。做饭就是一个综合考验的东西。我给你翻译一下，见一个陌生人最快的2个方式，就是第一，坐他的车，你认识这个人，他是司机，你坐他开的车，这个是直接可以了解这个人的一个特别直接的方式。第二就是吃这个人做的饭，这2个东西是无法装的，隐藏不了，装不出来。过度照顾乘客的人，你会发现他开车又稳又慢。他为什么慢？因为他不熟悉稳。又快又稳，证明他一直都这么开，但是又让你不难受，能听懂吗？经常不照顾别人的，就是开快车嘛。偶尔接待你，他需要照顾你，因为他不会了，所以又慢又稳。所以又慢又稳，就证明他原来是又快又不稳。绕不绕这句话？乱不乱不看这个，一般女人的车乱，男人的车干净。但是你进车的时候，一个女性的车，她的车非常干净，那就是处心积虑了，就证明这个司机今天新认识的这位女性是有备而来。洁癖，如果这个人真的洁癖，你不需要坐他的车，你听他说的话，你就知道他是洁癖了。